通过我身后的画面呢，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歼20战机已经是处于一个静态展示的一个状态。那刚刚表演结束之后呢，它也回到了它的实际的位置。现在大家都可以在这周围去拍照和欣赏。哦，在我身后是歼16的起飞，轰鸣声非常的大。接下来我们再仔细的来看一看这些战机的精彩时刻。